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7月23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7月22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244.21，收盘价是251.51，在盘中最高价是在253.21。最低价是在243.75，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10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又重新站上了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量，当日的成交量是 1.01 亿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1.16 倍量增。KD 值我们会看到快线的方向又转折向上，双线是趋于合拢。那这样的信息说明目前股价出现了反转向上。MACD 双线继续下行，开口略有增大，在零轴的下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长的红柱。那这些信息说明目前股价在继续向空头趋势发生转变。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7月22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上影线的实体中绿 K 线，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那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出现下跌后的反弹中出现了反转向上。那当日的这根 K 线它是一个大幅的高开盘。然后开盘之后，股价即一路向上，一度是站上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上方是在253这个位置是遇到了压力，最后收盘价又被压回，但是收盘价依然是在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的上方，并且呢也在前一日这根 K 线最高的上方。那出现了这样的一个价涨，然后收盘价站上前高，然后呢出现的是成交量呈现的是量增。那么这些信息都预示着股价日后会有继续反弹的走势。好，这是我们对这根单一 K 线信息的解读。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那首先我们先回顾一下前一期视讯我们对7月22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股价会出现横盘向下，收盘价会在238附近。另外一个可能我们认为会出现横盘向上，收盘价会在240附近。实际在7月22日收盘价是在251.51，出现了反转向上，或者说是出现了一个强势的反弹。那么至于我们也就是我们预测的横盘向上的走势和实际这个反弹的走势呢，不仅在收盘价的点位上相差较大，走势也是完全不同的，当然收盘价的性质也是不同的。好，那么刚刚我们从 K 线信息解读呢，股价日后会有继续上行的走势，所以我们先来看股价的上行。对于7月23日和之后的交易日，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依然是271。那在到达它之前目前这根绿 K 的最高251，还有前面这3根或者4个交易日的变盘的信号 K 线，它们的最高都会成为股价反弹的压力位。我们依次来说一下251、258还有265。那么这3个位置呢，都是股价反弹的过程当中很有可能遇压而出现反转向下，或者说是横盘的一个走势，也就是这3个位置是压力。那271如果能够被站上呢，将会继续目前的这个多头趋势，那股价继续上行，目标不变。第二个目标依然是299，也就是300关口。然后第3个目标是314。好，这是我们说的股价的上行。我们再来看股价的下行。股价下行的第一个目标也是不变，依然是233。
目前股价要想跌破这个位置，那么这根绿 K 的最低也就是在243附近，还有这根红 K 的最低是237，这两个位置将是股价在到达233之前的两个支撑位，同时它也是两个标志位。那么这根绿 K 的最低是200，我们取整数244，那这个位置如果被跌破呢，那这样一个反弹的动能才会被瓦解，我们认为股价才有可能会出现下行，所以这个绿 K 的最低啊，应该是一个比较强的支撑，对于多头来说。那好了，我们还要关注一个位置，就是这根红 K 的最低是在237，但是到了7月23日啊，20均线值我们测算将会到达237，所以这根红 K 的最低呢，它也是一个强支撑，所以这两个位置不仅是强支撑啊，也是重要的标志。一旦股价能够跌破237或者是20均线值，那么我们认为股价是很容易跌破233的，而确认空头趋势。因为对于目前的空头趋势需要确认，上方有头低，下方还差底低，所以这是我们说股价在到达233之前的两个重要位置。那接下来的目标就是177，在到达177，我们认为这条趋势线将是强支撑。然后第三个目标是168。好，那这是我们对日后股价上行和下行走势的一个分析说明。然后我们再来看看7月23日开盘之后，盘中我们要关注的位置。之前我们给出的观察位是这根红 K 的最低在237，那在它的上方运行呢，股价是容易收高的。到了7月23日，我们要关注的位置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的上限，正好也是一个整数关口，是在250附近。我们调整这条水平线到上方。好，我们把它调整到250这个位置。那我们认为在7月23日股价只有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运行，才有可能继续反弹的走势，否则那么股价很容易是遇压而出现反转向下的。所以这是我们关注250的原因，它也正好是一个整数关口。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目前我们有一个55%的多头仓位，最后一次加仓是在7月9日这个位置。然后呢，之前数次我们都给出了停利出场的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其中在7月19日最后一次，我们是在它的收盘价239附近给出了停利出场的操作建议。那么如果之前一直没有停利出场，现在还在持有这个仓位的呢，那么到了7月22日收盘价是在251.51这个位置，是可以继续加仓的。我们继续加仓5%，那么这个仓位将会到达60%，成本价是由原来的214提升到217。对，好，那么这个仓位我们到了7月23日，我们给出停利的位置，我们守这根绿 K 的最低是244，然后止损我们守20均线值237。在这里我们说的止损并不是指
点位上的亏损，而是我们止损多头趋势。好，那这是我们说的这个多头的仓位，当然目标就是我们要加到满仓，也就是从原来我们称的全仓叫50%然后呢，我们从50%加到100%，100%是满仓。现在我们已经到达了60%。好，那这是对这个多头仓位我们给出的停利和止损的两个位置。然后我们再补充说明，在这个位置我们每次给出的加仓的位置都是可以初次建仓的位置。那在7月22日收盘价251这个位置是可以进场抢反弹的。技术上我们可以5%进场抢反弹，然后目标是258，这是获利的目标，我们指的是抢反弹的获利目标。如果想继续持有做多呢，可以就是等待日后加仓，那么可以，如果股价到达这个位置，可以不获利出场继续持有。那么这个仓位我们给出的守止损的位置是守这根绿 K 的最低244。好，那这是我们说的多头的技术上操作建议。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目前的目标其实很明确了，就是244、237，其中237是它的真正的目标，也就是它一定要跌破20日均线值来瓦解目前的这个多头趋势。那我们也可以这样说，只要目前日后出现的 K 线股价的收盘价不跌破20日均线值，那么目前这个趋势仍然处在多头趋势当中。好，那么对于空头就是这两个目标，当然还有第三个目标就是233被跌破呢，将会确认自7月12日以来的空头趋势。好，那么空头要守的位置就是253、258、265，还有271。那我们刚刚在 K 线信息解读的时候说了，这几个位置都有可能会使股价反弹到这个位置之后而出现遇压力而出现反转向下，所以这几个点位也是股价上涨过程当中的一个重要的标志，也是压力位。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7月23日开盘之后上方的压力和下方的支撑。那如果各位网友方便，请能否在屏幕下方按下点赞按钮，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谢谢大家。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第一个是253，第二个是258，第三个是265，第四个是271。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在251附近。第二个支撑是从250到248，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第三个支撑是244，然后第四个支撑是237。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7月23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今天给出的预测呢是两个可能，其中第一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反弹，如果是这样，它将是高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50这个位置，然后上方最高会到达258，收盘会收在255附近。那如果股价的最高能够到达262，也就是在这个位置，那么收盘价我们认为可能会收在260附近。那出现这两种反弹的点位的可能，它的条件呢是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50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继续反弹。另外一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横盘，或者我们称为叫平盘。如果是这样，它将是低开盘或者是小幅的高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上方会到达255，最低下方会到达248，
然后收盘会收在252附近，也就是和前一个交易日的收盘价接近。那么出现这样横盘的平盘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55的。好，那以上呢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7月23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